近日，美国南达科他州州长克里斯蒂诺姆在接受新闻采访时大谈中国威胁论。他声称中国有一个长达2000年的摧毁美国的计划。这是无知到什么程度了？中国的中学生都知道美国的历史只有200多年，中国怎么可能在2000年前就想摧毁你呢？没有人会想摧毁一个不存在的东西吧？这说明了什么呢？说明美国民间对中国充满了恐惧吗？任正非曾经在接受采访时说，在技术上我们要独立研发，争取杀出一条血路来。结果西方媒体报道说，中国人要让西方血流成河。任正非说杀出一条血路来，意思是在研发上搞出一条路来。结果他们的理解是，我们要让他们血流成河。他们疯了吗？更搞笑的是，美国中央情报局最近发了一篇文章，说中国正在给200多万士兵进行基因改造，让他们变成凶狠残暴的战士，要杀遍全世界。理由很简单，是因为中国军营的墙上写着一句话，传承红色基因，担当强军重任。他们还配上了照片，是中国军队打疫苗的照片。然后呢，中情局还煞有介事地搞了一个分析报告，说这个事情确有其事，理由是他们找到了一份中国的内部文件，这个文件的名字叫什么呢？叫传承红色基因实施纲要。他们说，你们看，他们都有纲要了，他们已经开始实行了。这难道是在拍科幻片吗？这是因为什么呢？我怎么感觉他们的神经紧绷到近乎崩溃的状态？当然也有人说，我们不要被他们迷惑了，他们很有可能怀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目的。但不管怎么说，他们这么滑稽的言论着实让我们大跌眼镜。您怎么看呢？欢迎评论区留言点赞，我们接着讨论。